这100多瓶的化妆水里面装的竟然是毒品，这是国内首次查获液态 Ketamine。 嫌犯将 Ketamine 粉末融入水里，再伪装成知名的女性化妆水，从荷兰空运来台企图闯关。幸好海关察觉这个毒品包裹不对劲，联合警方及时截获这批液态 Ketamine。 这次的案件的话，特殊性就在于说毒枭利用这个水来掺杂粉状的 Ketamine 毒品，那让它变成无色无味的类似一般水质的化妆水来伪装之后，再借由空运包装来台。那它在运来台湾之后的话，要经过高温煮沸蒸发之后，才能取得这个粉状的 Ketamine 毒品。有黑帮背景的许姓主嫌相当狡猾，利用不知情的外送员多次制造断点躲避查缉，不过运毒路线还是被警方充分掌握。调查发现，该运毒集团为了规避查缉，竟然委托国内不知情的派送公司外送员，在取得毒品包裹之后运送交付给集团的成员。经专案小组溯源追查，掌握本案主嫌为黑帮帮派分子许姓男子，遂规划部署勤务，并将许嫌查缉到案。警方总共查扣了140罐重约60公斤的液态 Ketamine， 预估可提炼近10公斤 Ketamine， 市价超过400万元。警方已经将许姓主嫌及其余共犯共五人依违反毒品危害防治条例移送台北地检署侦办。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